老铁们又要到饭点了，简简单单啊，吃牛吃羊又吃驴，今天咱吃娃娃鱼，不炸不炖也不焗，独特做法无人敌，开整新淘弄了啊，大娃娃鱼。哎呀，大不大吧？你看，兄弟今天做啥呢？娃娃鱼。这是娃娃鱼吗？这也不像啊。咋不像呢？北方这就叫娃娃鱼，娃哈哈的鱼，娃哈哈的娃娃鱼。我独自说，你别骗我。以后你就知道了，这还是岁数小啊，见识少，娃娃鱼都不认得。零卡是完了，扣腮，收肚子。这我拿了，哥哥，这我拿可清楚了。下货得有三斤了，这肥油油。腌一下，来个天女散花，烂糟的都搁里头，搁两袋树皮，搁点辣椒面，来点料酒，开搓。哎呀，让它歇一会儿。咱今天就用锡纸包个鱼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咱给它扣上去啊，焖一会儿。挺香，来味儿出来点。这我自己享受了，鱼给他了。哎，这个害一个呀！哎呀，啊，这就是娃娃鱼呀、啊，两个娃，一个鱼，娃娃鱼。
这把我一直要吃，老干了，老得劲了。